老板，这钓鱼怎么钓啊500块钱3个小时， ？500块钱3个小时，翘嘴呢？跳水是有点贵，你付得起这个钱吗？付得起这个钱吗？那有多贵呢？要1000块钱3个小时，我看你这个下雨了，水很浑嘛，很不好钓的，能不能便宜一点嘛？钓得到。便宜是没有便宜了，你要钓就钓，不钓就这样子啊。那你这个翘嘴大的有多大呢这有7、8斤一只了， ？7、8斤大的，是钓得到吗？看你的技术，哦，这样钓鱼的子。技术。那鱼是鱼塘里是有多大的鱼都有，在水里面的东西你怎么知道啊？你对钓得到，有时我有10斤的一只的也有。10斤一条的都有啊。对呀，那我没钓到能不能退钱呢？那你的这个你没有交钱给我，我退钱给你干什么？不是，等一下我交钱给你了以后，那这个没有的这个东西，你没有钓到，那你的书怎么钓多了呢？要不然那你哪价还是什么东西？好，那就是没便宜了嘛，对吧？没有便宜的，那我多钓半个小时可以不可以？那不行，好爱钓就钓，不钓就走人。下了1个星期的雨，很难钓，1000块钱3个小时，不知道能不能钓100块钱起来。准备了2根杆子，都是一掌路亚杆，我根据情况来看一下怎么样才能够钓得起来。如果钓不起来的话，那1000块钱就等于扔到水里面去了。走，看一下能不能捡回钱来。哎，没有看天气就是一个失误，水那么浑。钓到没有？没有啊，还没钓到呢。没有钓到，你不要找我退钱了吧？啊，问题是水太浑了，好难钓啊。你不要跟我扯皮啊，那个。你们快递怎么寄到这里来了？哦，这是我左下角游戏领的手机，因为要填写地址，一着急就填到这里来了。游戏还能领手机？对啊，左下角新福大推广搞活动，上线完成任务就能华为、苹果2选1，还包邮到家呢。你看，用上礼包码还能加速领，现在秒充1元更是秒领绝版神装和英龙，领个手机轻轻松松。还能领啊？能啊，就左下角进去点下载注册，完成任务就能任选华为和苹果了。那我这就去下载。旁边有2个钓友在钓，也没有钓到，我估计是水浑的原因，所以我换了一个波耙是浮在水面上的。刚才用水底下的那种饵，鱼可能比较不容易看到，水面上的它可能更容易看得到这个饵。如果这一把还钓不到的话，那个老板牙齿都会笑掉，那就完蛋了。走，落水了以后，然后就开始抽。水面上它会有水花的，你看，如果鱼看到它就会来咬。看一下啊，哎，有鱼用，有鱼用，没咬到，来了，中，哎呀，前面咬了一下没咬到。水浑的时候用波耙看来有用，等一下看我怎么样发挥。哎呀，哎，你看第一条没有咬到，但是是勾到它了，雪白哦，真的很漂亮啊，说明它这边这种翘嘴它是越黑它就越不好，越白越漂亮。直接下户开张，60块钱到手。哥，左下角任务完成后，手机真的发货了，你看，我特意选了华为。有眼光，咱还是得支持国货。是啊，我刚刚还在犹豫要不要下载呢。所以说了嘛，要自己试了一下才行。对了，大家想换手机的，赶紧去左下角下载领一个。落水了以后轻抽，你看1下、2下来了啊。鱼看到的话它就会咬，哎，下面有浪的时候你停一下，轻一点啊，来了中。只要找对了方法就可以狂拔。哇，这个超级大，这个不会就是10斤了吧？这个6、7斤。哇，非常有力气，刺激！哎，搞得我鞋子上都是水。6、7斤的话，这一条150，150都到手，好长啊！如果继续这么掉下去的话，老板刚才挺嚣张的，我感觉他嚣张不起来。
走，往这个方向抛一杆，一抽，轻轻的抽，抽一下停一下，它底下有鱼来的话，你就要稍微慢一点。来了，中！哎呀，这样100搞的话，我估计20分钟就回本，剩下的时间都是我的。这一条就真的大，你看，哇！老板说有那种10斤的翘嘴，他的爸爸就是10斤的，等一下肯定钓得到。哇，这个就真的大了，好长啊！你看，这么长，这条有4、5斤。走，不用抛很远，我要让大家看到这个饵在水里面怎么被鱼咬的。哎，碰一下没中啊，这一条比较小。哎呀，这一条大，啊，听到声音没有？好大声啊！哎，这个也可以耶，这条可以耶。这个鱼就比较白一点，所以这种鱼比较有力气。这种钓法好刺激啊，非常刺激啊！你看前面一点，你看是不是？哇，真的中！哇，刺激刺激刺激，好刺激啊！因为我们前面刚好是一个浅滩，所以等一下我尽可能的不要抛太远，让大家看一下它是怎么咬的。可能老板也没看过，让老板也看一看。老板肯定心里面说：“哎，这个鱼也真傻，这种饵它都会咬。”抛远一点看一下，远一点有没货？抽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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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了，来了，这条好大！我蟹力已经锁得很紧了。哇，这个可以，好有力啊！这一条150豆，哇呀，碰得我一水一深。这种钓法的话，这么快的速度的话，我估计这1000块钱可以钓个3000块钱的鱼出来。来了，中！我现在才发力，哎呀！我一开始还以为今天会被老板盘了呢。所以节奏要加快一点，这个盘多盘少就是时间的问题了。这边是放一个锅的嘛，对吧？这应该是以前有一个村庄在这个水库的底下，然后他留了个灶台在这边。我看一下这边能不能钓得到。我往这个边上抛一竿，看一下这边边上有没有翘嘴。哎，这边好像起了一个浪，感觉中！哇！我就说这边起了一个浪，刚刚抛了几竿都没有鱼啊！哇，这个大，这一条大，这条鱼钓起来了以后，这个灶台上刚好可以煮，刚好可以下锅。带锅了没有？灶台上钓翘嘴，还是往这边里面抛，不用抛很远。中！哇，这边的鱼好像更多哎。这个速度太快了，手会酸掉。哇呀，这个可以，这条条都是100块，还是往那边抛，抽一下，哎呦，没咬到哦，啊，中来了！你看一抽一停，它马上咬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水库很长的，但是给我们站的位置不多。前后大概2公里长吧。哎呀，我手好酸啊！这嘴巴怎么这么翘的呢？哎，咬一下。但这个鱼小啊，这条大。它前面没咬准的比较小。夹鱼也要快一点，一把夹准就起来了。一抽。抽停，哥你眼力准一点呀！你看这一条就准了，是不是？前面那一条眼力不好。你看又来，走，
手太酸了，体力都透支掉了。我感觉比锻炼身体都还快，都还累。哎，重，这也大，你看这个也大。这3分钟一条的速度，但这边的鱼好瘦啊，这头好大，这个身子好小，尾巴又更小，肤色又好看。这个清蒸一盘，一家4口吃的不亦乐乎。一条又一条，一条又连一条啊！这种连竿速度还得了啊！我操，又中！太猛！哇，这个大，这一条大！这个150啊，别跑了啊！150到手，我感觉老板越来越慌了。超过时间了。超过时间了？对。没有吧3个小时有3个多小时了，现在。我看一下你钓了多少。哦3个多小时钓了多少？没钓多少，100斤是有的，可能啊。哦，100斤啊。对，你看一下吧。哦。哎呀，哇，钓了好多。哎，老板是这样子，这个鱼我也带不回去。能不能你回去呢？就是我卖回给你，我把它放回去。多少钱？100斤你就给我2000块钱吗？那不行，你这样子2000块钱才。那多少钱好？20块钱1斤，2000块钱很便宜了。1500。1500啊？对。1600吧？不行，1500块。好，1500，我帮你放回去，你给我1500啊。好，我帮你一下吧。好，你帮我把它放回去，太多了，我都扛不动。放回去。OK， 我放回去了啊。好，你那个1500要转给我啊。你下次不要，可以，我下次你不要再来钓了。